周全，你怎么来了？这话应该我问你吧。莫云云怎么突然回国了呀？哦，周全，云云突然回来，来不及跟你说。啊，你等我一下，等我一下。 怎么了？哦，现在家门都不让我进了。不是，莫云云跟他老公正在闹离婚，所以就回来休息一下，来不及跟你讲。合着这婚还没离呢，就已经有接盘侠啦？周全，很多事情之后才告诉你，请话不要这么咄咄逼人，好不好？这里又不是法庭。哎，怎么样？有没有小别胜新婚、干柴烈火？莫云云，那个顶级绿茶婊回国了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我两只眼睛看见了呀。而且他是跟霍以往一起回来的。那回就回呗，你怕什么呀？我就奇怪了，我每次只要往他眼前一站呀，我就一败涂地。哎，也真的是，你说这什么操作呀？要不我请假去找你？哎，不用了，我下午还得开庭呢。 那总不至于跟莫云回来了，我钱也不赚了，日子也不过了。我跟女儿要出国，一直忙签证的事儿，差点把你拜托的事儿给忘了。哎，周老师，麻烦您了。来，这个是你要的那个叫程丽的学生的一些资料，你看看能不能帮上你的忙。好，谢谢。你让我帮你问了读书的事情。 我问了，没什么特别的。你看看吧。我小时候就挺帅的。时间太久了，咱们学校跟郊区的几所学校共建，老师都互换了，能问到情况的人很少。这个叫程丽的学生的情况呢，倒也没有什么特别的。 只是这孩子在校的情况介绍，一个字都没有，像是被人故意抽走了一样。哦，还有一个特别有意思的事儿，转学以后呢，他妈妈每年都给学校捐助。不过大成总还是挺支持教育的。你毕业之后一直在资助这个学校，而且还买了很多电脑。我在学校的时候不管我，转学了去送电脑。 我当时在学校肯定惹了什么大祸。哎呦，跟你开玩笑的啦。其实事情没那么严重，问得到就问，问不到就算了。不要影响我们两个人今晚的二人试卷，好不好？嗯，你怎么了？这不打听了吗？没什么意外的事情。没什么，就是觉得心里慌慌的。 你就是太担心我了，其实我对病应该跟学校的事情没什么太大的关系，我妈不告诉我肯定有她的道理，你就别担心了，啊？嗯。跟我上楼。不去，干嘛呀？哎，陪我喝杯咖啡去了。哎呦，哎呀，走了。哎。嗯。哎，谢谢。 你是不是跟程丽好上了？这个问题我拒绝回答，我们换个话题。你应该直接回答她，是的，我是程丽女朋友。喂，今天我就正式通知你，她是你的好朋友，是你老板的女朋友，你以后离她远一点。你们俩玩真的？不是玩，是真的。 不是，这是私人问题，我们不要让所有人都知道，不太好。你是我的女人，我就要昭告天下，谁也别来招惹你。对不起，祝福的话我说不出来。程丽，你也是个成年人了，你想过你们之间有多大障碍吗？如果跨不过这些障碍的话，还能回到以前吗？你一时兴起爱了算了，可寻寻呢？寻寻他陪你玩不起的。 你有什么资格跟我说这些话？难不成你喜欢他？
我为什么没有资格？我一钢铁直男，我为什么不能喜欢他？请问你哪里钢铁直男？程立，你这是人身攻击，是人品问题。寻寻，你不是没有选择，你看咱们俩知根知底，也没有那么大的阶层差异，你要的爱和安全感我都可以给你。好，其实你不喜欢我也没有关系，你还会遇到更适合你的人，不要随便找个人就当救命稻草，到时候没有后悔药的。麦克，你闭嘴啊！什么叫随便出现一个人？我就不是那个随便的人。放心吧，那个东西啊，我下午就交给他。好了好了，我是那个随便的人。你们忙，我们下楼。就你这样的，还跟我抢女人？哎，刚才是什么情况啊？你说这令行训是何方神圣？所以你知道有句俗话说吗？千万别惹女同事，要不然啊